大家好，我是你家呱呱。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订阅、分享，还有点赞哦。今天要走去哪里呢？哇，一个特别的景观餐厅，让我们一起走下去。一进门就看到点心柜啦，吼！瞧瞧有什么好吃的。除了点心柜以外，你看。 四面都是玻璃，让你看到好山好水好心情。外面还有拍照的地方跟坐台哦，非常赞哦。来，菜单底加啦，自己看一下，喜欢吃什么就给它点下去。上菜咯，因为刚爬完山，所以吃清淡一点。 日式和风唐扬炸鸡，意大利面。唐扬炸鸡是鸡腿肉规的没有骨头。日式的和风酱吃起来很清淡呐、淡淡甜甜香香哦。美景配美食，这个地方真是不错呢。而且景观非常的好哦，来看一下，都可以拍照哦。 就给它自拍起来了。我是你家呱呱，喜欢我影片的话，订阅、分享还有点赞哦。我们下次再见。